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钟道和。今天伊朗真的是发狂了，他是对所有国家周边这些船只、这一些货船狂轰猛炸。他今天不仅去炸船之外，他连你的这种储油设施我照样炸，甚至你停在家里的我也炸。那你这样炸完之后，全球当然会恐慌。所以你看到今天全球的油价真的是直接攀升上去。昨天我们还在跟大家讲下来，没想到这一炸完全上去。而且他为什么是要炸？就是因为伊朗已经把话说得非常白了。他说德黑兰是不会允许哪怕是1公升的石油经过荷姆兹海峡，而且他直接放话了，未来要迎接的是每桶200元的油价。他今天油价提高，对川普、对普丁有影响吗？没有影响，因为这两个是有生产油的国家，甚至你油价越高，它赚越多。所以这一句话是在对那些没有能源的国家说，甚至我讲一句白的，这些话就是对中国来说的。今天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讯号，是我们都知道，在这个荷姆兹海峡有2个国家的油轮甚至货船可以通过，一个叫伊朗，一个叫中国。没有想到是今天中国有一艘货轮要经过的时候，它前方的船被炸了，它吓得是马上后退回去，直接拔腿而跑。今天伊朗这个炸，它就是炸给中国看的。你再不帮我的话，我就要炸你。为什么我说不帮我？外媒已经报道，在战事228的当天到现在，你知道伊朗还是持续的出油，出给谁？出给中国。他光是这几天，竟然出了1000多桶的石油给中国。他认为中国会在国际上帮他讲话，给他一些后备的军援、后备的一些相关的需要。但是中国做什么？他完全没有做。所以这个炸对中国来说是最后通牒。如果你再不帮我的话，好，大家不用玩了，大家一起鱼死网破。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评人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吕国珍，大家好，好，接下来是桃园市议员黄敬平，大平安，好，最后一位资深媒体人吴正峰，大家好，好，稍后还有资深体育主播张志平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当中。松哥，我们刚讲，伊朗他真的是发狂了，发疯了，狂轰猛炸，炸到什么？连在放在自己家的这种货船你也要炸，炸到怎么样？我第一次看到中国船不是很嚣张吗？对，我挂这个中国的旗子，中国是伊朗的好朋友啊，荷姆兹海峡可以过啊，吓到连中国都不敢过，赶快后撤了。没错，是伊朗目前为止来说做最后的疯狂。反正呢，你只要经过我这个地方，我都狂轰滥炸，不管你是谁啦，就连是中国，我也不理你啦。为什么？因为中国，我好心我在战争过后呢，我已经跟你输了1170万桶的原油，结果你对我见死不救啊！你看我现在做最后的攻击的时候，你也没有来帮我，所以现在呢，连中国油轮他看到这个伊朗来说，可能都害怕。我们有一艘中国货船原本要经过这个所谓荷姆兹海峡，对，突然之间因为前方的这个货船呢遭到了袭击之后，他赶快掉头就走了，所以连阿贡的船、阿贡的船都害怕，可能我也会被你打。好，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现在其实伊朗已经在做最后的抵抗，他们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发言人就说，德黑兰不会允许哪怕1公升的石油经过荷姆兹海峡，准备迎接每桶200元的油价吧。就这样，我跟他讲，200元的油价来说的话，你说对谁最伤？当然对中国最伤啊。这个对川普当然是伤了，问题是美国是全世界最大的产油国嘛，这个对普丁来说，他也是乐开怀嘛，对。所以显然呢，最惨的就是中国这个状况。所以我才说，现在中国来说啊，因为你之前呢辜负了伊朗对你的期待之后，所以现在第一个，你现在船只呢，你要过荷姆兹海峡，搞不好都不见得安全，别想了。第二个是高油价的痛苦，你准备苦尝后果吧。虽然说这一场这个伊朗的这个状况来说，伊朗要让这个中国体会伊朗本身遭受到的痛。那今天发生是在中国的有一艘这个货船叫海蓝航程号这一艘船，它原本用9到11节的这个要奔赴海峡，就是这样，你看它这样完全要过来，过来之后就没想到它来到这个地方，要进入荷姆兹海峡了嘛，对，结果没想到看到前面呢有一个这个伊朗无人舰艇攻击之后，一艘散装船被攻击，对，然后后来又有一艘日本船呢被攻击的这个状况之后，结果没想到，
被攻击的时候离我很近了，他看到他被攻击了，被攻击的时候我离你这么近，你该不会连我也打吧？所以你看赵尔他可能也来不及说我要请示什么，他直接就回转了。你看有没有这个图就是原本的箭头是朝这个方向走的，然后后来这个箭头就往回走，就赶快回去就跑了，浪杠，我也不要去淌这个浑水。所以他事实上连中国船，你不是说号称说你通过荷姆兹海峡没有问题吗？现在看起来的话打上一个大问号，似乎不是这个样子。事实上这几天的时候，很多船都被炸了嘛。你看这有炸到有这个包括说像在波斯湾里面的啦，然后还有包括说在杜拜这附近的啦，然后还有在这个荷姆兹海峡这附近的，甚至连这个都丢到这个日本的船只在这个地方。你看各式各样的船，它的攻击，而且是什么伊拉克领海？对，没错，我停在我家对，就在伊拉克这个地方，伊拉克这个地方就在内部这个地方遭受到攻击的这个状况然后另外它有2只船分别是挂了这个马耳他的这个船只，还有挂马绍尔群岛的这个船只，2艘船都被攻击。这个其实我跟他讲，这2艘船被攻击的地方呢，距离这个荷姆兹海峡有点距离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伊朗不是只有要攻击荷姆兹海峡的船，它攻击很多的船。对，另外一个是泰国的货轮，泰国的货轮它是这样，它原本呢在11号的时候，中午的时候通过荷姆兹海峡，对，就没有就被攻击。你看这个攻击，你看整个海船都漫黑烟啊。这很危险的，是啊，而且这个在拍的时候等于说旁边我就在这个烟里面，是没错。你看这个冒黑烟的这个状况，另外一个就我刚才讲嘛，它还攻击到阿曼的这个萨拉拉港。对，萨拉拉港在什么？在我们还看不到的这个地方，在下面这个地方。而且它打的是什么？它打的是除油槽。对，它就下去之后，你可以看到那个画面，似乎是那种无人机那种感觉。没错，过去它往那边炸之后，还有人目击了整个过程。那个一丢下去之后，蕈状云在那一短的几秒钟。哇塞！直接炸翻了。对，你可以看到我们看到这个画面的时候，如果你仔细来看的话，疑似是可能无人机靠近之后，因为无人机攻击什么？攻击你的除油槽，除油槽本来就没什么防范的车子，就这样撞下去之后，你看马上就爆炸，对，黑烟里面来说，因为都是原有的这个状况，他们马上就在那边呼喊嘛，哇，就你看这就是，而且你可以看你刚刚听什么？他是讲中国话，是等于什么？中国的船员吓到，是，你还真打你看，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呢，中国怎么吹嘘？他就说，你看3月5号刚开打没多久，我们一艘名为这个中国所有的叫铁娘子号，我们顺着这个阿曼的海湾通过了这个霍姆兹海峡，对，为当下局势罕见的这个案例。然后另外一艘来说的话，这个利比亚籍的也通过的，他们都说，因为通过的时候要发出中国所有的这个状况，所以因为中国所有之后，因为成为是铁娘子号第2艘挂着中国船东身份过境的海只。当今天全球被封锁，只有我中国可以过。对，即使是你是利比亚籍，我只要挂上中国，说我们是中国的就过了。好，所以你看，中国当时就吹嘘，你看，对，中国邮轮顺利通过霍尔木兹海峡，伊朗这一次做到了恩怨分明这样一个状况那果然目前为止来说，伊朗就真的要跟你恩怨分明了。你可以看到为什么？刚刚讲中国船马上跑。中国工人、中国船员就是他眼前爆炸，是这个子弹、那个飞弹、那个无人机是不长眼的。伊朗这一次真的完全要跟中国断开，跟人要翻脸、要冰斗了吗？对，没错，他真的做到恩怨分明为什么要恩怨分明呢？因为主要是这样子你看过去一段时间来说的话，其实伊朗是怎么对中国的？你看，伊朗当然很希望拉拢中国来帮忙，所以你看，这是《华尔街日报》的报道。他说，在这个开战之后呢，中国累积了大量的这个石油储备，然后可能也超过了这个12亿桶，满足100天更多的时间。然后另外一个，中国原有的这个增加了16%，增加16%，2个月是开战对，等于是今年1、2月开战前赶快去塞。那这个塞是从哪里来呢？我们就讲这媒体的报道。就是说，目前为止来说，前后已经有1170万桶的原油都到这个地方来，所以也就是说，事实上经过荷姆兹海，不管伊朗怎么送影子团队怎么样这个状况，他们就马上送了1170万桶到你这个地方来所以呢，这个中国从这个伊朗来的油非常非常多所以等于是因为有伊朗的油帮助了中国把这个库存补上，然后伊朗还是不断的，即使是我现在没办法运送，说我还是想办法对你运送了1170万桶的油这真的是件非常悲哀的事情。当228的那一天，是哈米尼被斩首，对，结果现在外媒说，尽管我们伟大的领导人被斩首，我还是每天帮你运油，我运了1000多桶给你，我帮你维持你的能源命脉在上面，结果你到底帮忙我什么？你到底协助我什么？你什么事都没有帮。对，所以等于是伊朗就不爽了，他就开始要准备，可能连中国船只也害怕说，
真的伊朗该不会对我动手吧？哈，那我跟他讲，因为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原油缺的时候，对全世界都造成很大的影响。你看，这我们讲到中国也在排队，对不对？中国排队在抢这个加油，对不对？对。现在目前为止，菲律宾也出现这样的情形。菲律宾呢，因为他们现在的石油呢也可能不足，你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他们深夜里面来说话，大家也在排队，准备要去排这个所谓的加油站。那印度也是这样的情形，所以全世界都是可能面临到因为油呢暴涨的时候，他们就没办法这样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就跟他讲，那照理来说啦，中国这时候应该帮这个所谓的这个伊朗，对不对？就跟你讲，中国现在就说好啦。伊朗，我跟你讲，你如果能够运油给我，你就运油给我了；不能的话就算了啦。为什么？因为他现在找了替代方案，他现在居然找了加拿大。对，为什么找加拿大？他现在因为我们知道加拿大的原油呢，主要生产在加拿大内陆，然后他现在通过他们的石油管线呢，可以运到温哥华，然后运到温哥华这个地方，就可以透过温哥华这边的港口呢，就往中国运过来。所以现在中国赶快紧急打电话给加拿大说：“我跟你讲啊，你们现在有油都赶快给我了。”这样一个情形了。而且今天最可怕的是什么？是中国完全不理伊朗，他去找加拿大，甚至加拿大把中国当盘子，说不好使，因为现在油很贵。是，中国竟然说什么？OK， 没问题，我都买。对，因为为什么？因为现在目前为止来说，溢价就是因为你要抢，我当然要给你多一点钱。它比布兰特原油的溢价大概是$0.8左右一个状况。那也就是你要这样子好，那于是我就卖给你啊，卖给你更多，当然更好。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话，他们搞不好明年会多增加销往这个 Vancouver 这个地方，就是卖给中国，因为中国看起来的话，已经打算放弃伊朗了。照样，无论如何，伊朗以后有再也不能够买好，所以伊朗当然觉得说你见死不救，好，所以伊朗一定铁了心呢，可能会对负心汉做出什么决定，我们不知道。对，另外一个部分来说的话，这一次我们不是说吗？油价涨到200元，当然对川普有伤了，不过我觉得对美国的这个 LNG 业者或是美国油气业者来说，是大发利市的好机会啊，又来赚钱了。对，为什么？这是媒体的报道，你看呢？这个以美袭击伊朗啊，美国 LNG 在美伊冲突下捡馅饼嘛，哈，那为什么捡馅饼呢？我们跟大家讲一下。美国过去的油气，他们都生产在这个约莫是在东岸这个地方。对，在东岸这个就是他们开发了页岩油气出来之后，有 LNG 啦，或有天然气的，或者有原油，他们大部分都运到欧洲去，运到欧洲去。那这一次也是这样，他们原本的船都在运到欧洲去，就照你知道怎么样吗？突然接到电话，日本就下单，拜托老美啊，你这个船只啊，可不可以改个方向到我们这个亚洲来？就你看他们的方向就这样，原本来到这个地方就转向往大西洋去，然后就来到亚洲了，他现在又可以抬价，所以等于说，你看他们这个 LNG 业者大发利市啊，所以他们现在都完全的在这个地方呢，新建非常多的 LNG 的出口的基地，赶快趁这个机会，赶快趁机把这个 LNG 往外输出，所以搞不好这是美国的一个策略，什么策略呢？它让油价跟这个所谓 LNG 维持在高档，那维持在高档的时候，我们美国的东西就销售了出去了嘛，所以才说油价高涨对美国短时间民众当然是会很痛。但是对这些 LNG 的业者，或者对这些所谓的石油业者，是大发利市的一个机会。那当然了，最痛的是谁？最痛绝对是中国，尤其是因为他这一次对伊朗见死不救之后，我们接下来就看伊朗到底会不会攻击中国的船只，我们就等着看。宇轩，我们刚刚讲，在这一次的战事当中，美国已经光能源已经赚得盆满钵满，但是大家更关注的是什么？在这一次的战事里面，美军完全性的进化，跟什么俄乌战争、跟之前的波斯湾战争是完全不一样。在这一次是全面碾压伊朗的方式在打击他们，但这就是我们想问的事情。那既然你全面打击，你为什么不把这个战事马上处理掉呢？甚至赫格塞斯他也讲啦，他说我要打到底。结果你说这个根本后面美国都有策略，美国都有谋略的。照你如果光从2个讯息来看呢，你会觉得很困惑，为什么？那川普跟你讲说已经没有任何目标 ，a little this and that， 没有目标可以打，打到人快打光，地面上、海上全部伊朗东西该炸光都炸光，那战争就结束就好了。结果赫格塞斯又跟你说不是，我们要继续打，打到底的，打到底来。就这时候 Financial Times 金融杂志跟你讲到一个最关键的是什么？伊朗 Iran is a crucial test case for the American way of war， 是美国战争方式的关键试炼场。我知道看完这个标题之后，很多人可能有困惑，什么叫做试炼场？我举一个例子就听得懂了。来，赵尔，对于美国来讲，什么叫做胜利？是把伊朗给灭了，他的政权给端了，所有事情都清剿掉了，那就胜利了吗？不是，他要的更多，他要利用伊朗有中国制武器，有俄罗斯武器，我可以大放异彩的让我的美军军火，我要针对这个，我就拿这个来测试。所以伊朗是美国最好的练兵场，对，有中国武器，有俄罗斯武器，
我就针对这2个武器来打击的。对，然后我讲他玩花样出来了。我今天想要试我的 GPU， 我就试我的 GPU。我要看看我的死神无人机飞得怎么样，我就去试死神。我要把我新形态的 Lucas 的无人机拿去测试。他试不完嘛，对他来讲说这是无穷无尽的，难得有这个机会把我最新的军火。所以当美国测试完这个伊朗，他想结束的时候，他当然会结束。但是在他结束的那一刻，不好意思，他的战术又在进化了。对，他利用这个来进行新形态的战术，以及相关的设施，还有对未来军火该如何演练去做演练，这才是他的终极目标嘛。所以你看哦，我们之前是不是曾经讲过有一个叫午夜重锤的行动？对，那时候 Venter 呢，我们讲哦，这一次最新有拍到另外一个画面，那时候是打击核设施，对不对？一样通风口1枚、2枚、3枚。结果来赵和，你看，这是另外一个核设施，对，1枚、2枚、3枚，你知道真正可怕在哪里吗？这是原本伊朗的核设施，对，后来他们知道有危险，开始在混凝土加固，对，结果加固完之后照打，而且你看这多精准，这个弹跟弹之间哦，搞不好差距不到5公尺哦。那个距离是非常近的。那现在外媒一看到这之后，就是说，哦，这恐怕是美国在测试什么呢？它的 GPU 钻地弹。也就是我看到你加固之后呢，我来测试看我的钻地弹在1、2、3这3个点位距离的状况之下，能不能顺利的将你给破坏殆尽。所以你知道吗？美国甚至有一个更可怕的，它的 B2 哦，我跟你讲，那已经不是灭国神器了，它已经是哦，连不只可以灭国，还可以灭菌，因为太精准了，细菌它都杀得了。这个是我们看到美国在空袭整个伊朗的机场的画面。对，但是呢，我先给你做一个对照。来，赵和，这是俄罗斯，对，这2个都是俄罗斯，这是俄乌战事。对，你看俄罗斯在轰炸这个机场的时候，这是乌克兰这个 Ozene， 这是这个机场，你有没有发现1、2、3、4、5、6乱七八糟？这有没有什么规律？对，完全没有。你看到一件事情哦，他今天炸的这个位置，它的跑道是没有坏掉。对，该这边有，这边还有一条，对，这边也有，对不对？然后这边等于是这边也有。它这边是炸到它的旁边而已，草皮，对，炸到草皮而已。那这个就更离奇，这个是用30枚哦去炸炸乌克兰的空军基地哦。你看哦，全部都炸到绿色的地方，乱七八糟。好，我们先看完这叫做正常现象。你看到这是美国的灵异现象，1、2、3、4、5、6。赵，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我想太可怕了，这个是什么？拐点。对。机场跑道的拐点，也就是像我们的十字路口，这个是什么？必经之路。对，这个是什么？这是临近它机场 parking 的地方。然后呢，这个呢，1、2、3、4，你看哦，1、2、3、4岔路的一个拐点。这里呢，也是大概2到3个岔路的拐点。换言之，美国是针对你的拐点，我跟打雷射一样，哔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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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全部刚好都打中。我只要打中这个点，你说宇轩有什么用？我跟你讲，整个机场瘫痪。对。因为这些是所有飞机起降的必经之点，它可以这么精准到你想看那个多高空啊？对，比如我丢这种我们讲的轰炸弹下来，然后刚好我要炸这边就炸这边，然后跟你皮肤上有斑去有我们雀斑像雷射一样，还用这种方式去打。他今天根本不用把这个人毁掉，他只要把他的筋骨最关键的关节给打断，对啊，他就瘫痪了。对啊，哪有这么准的？点穴式轰炸，所以各位你知道美国可怕在这边，所以我都想说他们根本在玩游戏，你知道吗？因为你是不是川普之前讲说哦 ，it's just for fun， 为什么要打伊朗？他说哦，打伊朗很好玩啊，打飞机很好玩，然后一下被我们打下来，我真的觉得哦，他真的是乐在其中，甚至是哦，你不要以为说哦，只是美国单方面屠杀，因为这个没有战略价值，他们还去干嘛呢？来 NQ9 其实哦，死神无人机从它刚开始出来到现在，已经历经了非常多年的时间。但以前我们都讲说 NQ9 是杀手级的，它真打一体。但是现在赵和他们利用 NQ9 派到了整个伊朗的战争里面来哦，已经有10架战损。我知道这时候呢，伊朗跟中国一定很高兴，说你看吧，你美国都被我打下来吗？结果后来发现不是，美国就是来给你打的。他们是来测验说，哦 ，NQ9 在现代化的战争里面呢，它的用途还够不够？它是拿来实战的，它是拿来测试的。对，因为他们现在验证之后得到一个结果 ，NQ9 这种大型无人机载具呢，它的功用恐怕呢已经不如过往。而现在所需要的是什么？像他们复制那个 Shahed， 就是那个 Lucas 自杀型无人机，这种又精良，而且数量又大，而且最好的是可以转弯的弹药，所以叫做游荡弹药的升级版。对，而这些升级版当然都搭载台湾的晶片。所以你看哦，美国现在呢从空中呢侵入伊朗之后呢，取而代之的已经没有 NQ9 了，都是小型自杀的无人机。而这些呢，我们讲哦，10年前呢才成立的这个制造商哦，位于美国 Arizona 是台积电的所在地，对不对？来，比 NQ9 便宜了800倍。那我一架 NQ9 这么容易被打下来，我现在呢改用 Lucas， 我可以多生产了800架。那这个前提跟状况之下，
当然有用啊。所以美国的战争形态，它每多打一次，如同我们讲的那4个字，叫做越战越强，它是无限进化。对，所以你不知道说哇，如果说在这个伊朗战争打完之后，它会进化到什么程度？对，甚至是你知道更可怕的是什么吗？我这边测试完对不对？我叫国内厂商研发，所以你看哦，他们是以月为单位，现在美国要25家厂商。全部都是自杀无人机。他们是在搞什么？他说，在美国这边搞一个叫无人机优势计划，把这些25家厂商，你有多少多强的无人机，全部拿来。这个是一个无人机的 PK 场，对，等于是无人机的选秀。有 Produce 101，它是 Produce 25，把25家无人机厂商丢到这个练鼓场里面，开始让他们去斗这个铁手套计划，而且他要求我要小心。我要自杀，我要得到弹药，我给你11亿美金总预算。然后呢，现在第一阶段就有1.5亿的美元订单，对，5个月之内我钱就赶紧扣了。等于是美国最强的无人机厂商，对，通通都来。天下第一武道大会，对，你看什么帕拉丁啦，我们刚才讲到的哈，通用啦等等，这些全部都是我们讲大型的厂商。所以你想想看哦，我害怕是什么，你知道吗？他会不会斗一斗，搞不好3不5时的就拿着这些新型的无人机，又去他们新的战场去做实验。所以恐怕古巴下一个你要小心了，因为你面对到的可能就不是死神跟 Q9，而是这新一代美国经过先行试炼出来的新型无人机攻击。国文哥，我们刚刚看到什么？伊朗的疯狂攻击，真的是你在哪里我就乱炸一通。就这个炸完之后，全球当然拖累，油价变高之后，大家都很惨，股市它又跌了下去。结果你说我们台湾有没有影响？台湾当然是有影响，但我从来没有想到的是，你说连我们平常会买的手摇饮，这种手摇杯也会中枪的。伊朗即将要成为全世界的公敌，连你要手摇饮的杯子，可能未来都会生产出问题。为什么你知道吗？从亚洲各国纷纷发出不可抗力的通告，就是意思说，以后法律没有责任哦。现在连台塑公司，台湾最大的工业原料已经公告说，我也不可抗力哦，因为原料终端、物流终端生产受限哦。现在生产受限哦，所以本公司法律责任哦，意思说我本来签有合约，现在已经不可抗力啊，因为战争嘛，我没有办法，所以我可能没有办法交货给你，所以接下来要生产配额。我现在有多少是合理配额供应？接下来我会通知你哦。你等不到货，可能是真的收不到。这个叫什么？叫动态调整。动态调整，等于是要听我的，我有货我才会给你，没有货不好意思。对，没错。所以它有些东西像 PVC、PP 这些都宣告了不可抗力，可能都没有办法交货或配额给你。我想要给谁是？可能会是台湾的经济状况，因为连 AI 台积电都会受影响，所以到时候优先的是撑起台湾经济啊，还有这个台湾石化合成公司算是比较小的集团，可是这叫全面性的，大家因为所有的水龙头都来自于荷木兹海峡嘛，一下来全面性的影响，所以各大公司都纷纷发出不可抗力的通告。好，那我来说为什么会影响到？一开始是汽柴油嘛，因为石油进来开始蒸馏分裂的时候，会有汽油跟柴油，所以赶快去加油，因为油要调价。可是它也会生产化学品跟塑料嘛，因为会分出来。接下来它会生产开始上游的。包括汽柴油、乙烯、丙烯跟丁二烯这个已经开始宣告说不可抗力了。接下来现在是这一层开始宣告中油的部分，中油部分就是台塑化，台塑PVC 聚 PVC P 聚丙烯也宣告说，我现在也是不可抗力哦，你收不到货，我要通知你哦，等我通知你才可以收到货，收不到也不要去法院告我，因为不可抗力这个东西可以做什么？塑胶杯、半导体的清洗，还有 AI 电路板。其实除了铜之外，都是塑胶做了，所以连 AI 都可能会受到影响。那这样子，我们都以为是上游而已，现在是上中游都有问题。现在是中游到这里嘛，它的下游是台积电。我来看，还有一个部分呢，台塑德山公司收购了一个日本公司。叫德亚马，它做的东西叫异丙醇，就是用丙烯做的，它其实跟饮料杯是同一个材料。它做的是什么5奈米跟3奈米以及2奈米一样。也会影响到台积电先进产品的供应哦，所以现在叫做合理的配额供应。等我通知我有货会送给你，你不用来告诉我，不要来问我说货什么时候送，我会安排给你。那大家会怎样？你会牺牲手摇饮还是牺牲台积电？可是这代表什么？伊朗问题已经影响到你我的生活，台塑拉警报了哦。东南亚国家更惨，甚至金融风暴可能会发生哦。你看。这个是《金融时报》石油短缺，这些国家进来推1个礼拜上4天班，或者共乘机制，
一天上4天，你不要羡慕他哦，上班天数更少，他们可能会创造收入更少，所以到处都在排队加油。你看哦，这哪里？这是越南的河内。我们都知道东南亚国家最多的是什么？机车。对，每个都在抢加油，每个都会被这个油价给影响的，快爆炸了。对他们，我们可以体会一件事情哦，相对的加买一桶油，对他的生活成本是降低很少哦，所以油是他们很重要的一个支出哦，所以赶快去加油，因为很怕到时候加不到油。好，甚至直接政府都已经公布新的措施哦。菲律宾你看哦，因遇中东人危机，人家已经讲得清楚哦，公务员出差减少，各政府单位真的是周休3日，对，可以一个礼拜只上4天班。再来，泰国要求政府机构的员工在家里办公，这不就跟疫情一样吗？好，越南也一样，甚至还提供什么选择共乘跟骑自行车去上班，甚至以后叫你搭11路公车，就是2条腿走路去上班，因为没有公车，没有油啊，再下去可能发生事情。对，印尼是要补贴，那印尼现在是被称为最危险的国家。为什么最危险的国家？因为他们离得比较近，所以他们大量的石油其实比我们还有用美国的。对，那印尼1/4都从荷姆兹海峡波湾这边过来了，但是他们这个国家是怎样？大量的补贴，他们总统啊，新的总统叫普拉博沃啊，他是一个什么？专门在用社会政策，简单讲说，你很多的支出政府赔钱没关系，那你加油就会便宜一点，因为机车这么多，可以让很多穷人相对的生活负担比较低啊。所以他政府是赤字哎，每年都是赔钱哎，2.9%。他抓的油价是抓多少？$70来补贴台币将近4000亿哎。好，这个意思是什么？你知道吗？今年拨了将近4000亿台币，用70块的油价来编这个预算。假设它涨到100块。那就代表涨了快2-3成，我要赔更多，我要补更多了，我要赔更多。对，而且我上班天数、人民的工作都跟着减少，因为台塑在限料，印尼也在限料哦，不是只有台塑哦，是全亚洲都在限料。那印尼再补助下去，不就真的完蛋了？就可能大家会担心的是什么金融危机，所以现在大家赶快要么伊朗美伊战争赶快结束，还有是不是 IEA 国际能源总署这些的战备储油下来？能不能把油价稳下来，稳定供应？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